山土尔台风路径缓慢，影响范围持续多日。那么花莲县境内独居长者以及弱势家庭生活不便，花莲县长许正卫今天就协同了秘书长饶忠、社会处长陈家富、卫生局长朱家祥以及原民处长独孤载运，前往了多处民宅以及文件站来关怀长者生活状况，并且也请社会处持续关心并提供物资。山土尔台风路径缓慢，影响范围持续多日。花莲县境内独居长者以及弱势家庭生活不便，县府社会处已经逐户进行关怀，确认目前的具体情况。县长许正卫贴心问候乡亲身心状况，安抚长者紧张的情绪，访视乡亲家中以及文件站是否有台风受损，温馨提醒定时服用慢性病药物。为了关怀弱势乡亲因台风造成生活不便，目前成立山土尔台风弱势民众关怀专线，为电话为19999以及0975-769023，如有需要请拨打专线。依照气象局情资显示，目前台风已经在12:40登陆高雄，而且花莲县境内已经列为海上以及陆上台风警戒范围。为了避免徒增人命伤亡，县的许正卫呼吁民众勿前往危险地区，配合防灾应变作为，以确保自身安全为优先，将伤害降到最低。记者蒋文华报道。